谁谁才是江天才안녕하세요롤 프로 경기입니다. 오늘은 중국 출신 챌린저 원딜 한치엘로 선수의 경기를 준비했습니다. 특히 제리와 코르키의 색다른 바텀 매치업은 시작부터 궁금증을 자아내는데요. 오늘 한치엘로 선수는 놀라운 10대1대7 KDA로 팀을 캐리하며 제리의 폭발적인 잠재력을 제대로 보여줍니다. 과연 챌린저 구간에서 펼쳐진 그의 전광석화 같은 플레이는 어땠을지 지금 바로 만나보시죠. 음. 别来惹我，除非你知道怎么对付我。别来惹我，除非你知道怎么对付我。嗯、无论生死，我会全力以赴。 您说 哎，慢慢打吧，前面确实是劣势。我话准备就绪。别着急好吧，别着急好吧，慢慢玩慢慢玩。我老家浙江的呀，我这是现在住在湖南。 前面肯定对线打不过，很正常，慢慢玩。等到六级啊，就是我优势。先让对面得意一会儿。 而且你觉得我很亏吗、哦？也没有很亏，就还好吧。立刻马上，闪电来了， 会想着再杀他的呀？不可能再杀他的，杀一个纳米就够了。 的场面，所以我们能赢。 e 다야의 작가마는 카타고리면 다야예요 稍微调整一下这把枪。完成。我 <music>、嗯、会保护你，又我狂野又愤怒的。<music> 完美是不可能的，不过这不就是人生吗？ 引奥义，瞬义，瞬玉，引杀阵。先回，让我怎么办呢？我是最强的猫充能完毕。你凶，我来起来吗？这些人越打越气急败坏，我倒是一直没电。 没教 W，没叫 W，快呢，娜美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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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娜美怎么还不来？不是人呢？不是。 人不人不见了。 上线，完毕。那个飞机没交 W 的，所以没打他，他满蓝。 但是塔没打他，所以没什么用啊。感觉可能黑还有用吗？哦、好帅，这波伤害低了点。 欸、在天上飞。 我是一只独立的吗？哎呀，我真该多带些零食了。 带 K K 可线了。闪开、嗯！了我还不够。嗯嗯、啊，等等级其实有点低，因为带着猫咪的原因，等级肯定是有点低的。我、啊、对面飞机都九级了。 靠我的火花，点能点上。火花，一点机会也没有。红字装还没刷出来。 说大话！哎，不能装逼呀、啊，他能秒我呢。我不装逼。挑战完毕。我在祖安遇到过更糟糕的场所以我们能赢。 该走了，再不走要出事了。 属于这里，我们都属于这里。柳树剑。还在带，他有 TP，他有传送，但我。 哎，这波团没有那么好赢。刚刚不清他一下吗？感觉刚刚得尝试清他一下。 成功了，我们打赢了。侵略如火，不是应该叫“七级如焚”。 我不会丢下任何人。 他他是三花聚顶吗？两个手里剑我是看到打到我了，应该是两个手里剑三个手里剑感觉自己死了。哎、欸，还是说是三个手里剑？看看错了。 出这个吧，要不保守保险一点。感觉对面伤害有点高，我先出这个吧。反正反正对面也没有大肉。 在线的话，你们别死哦！刚我交的有点没必要啊他，他都没他都没有，我比你分王，兄弟，怕是没睡醒，还敢，哦呦,呦，还敢偷袭我！ 下了，坏了！哎？还没闪，不会被超度吧？ 得一下版本是增强的。 版本了呢？哎，说实话，Ez 泽力都加强了。Ez 是前几个版本加强，不过加强的不多。霞是不是也增强了？ 就是闪电。